往那边走，你进来，来这边请，来这边请。那不是红的，那不是红的。那是左转呢，还是直行呢？那左转。来了，来准备，开机。我觉得这场戏要是拍的厉害就是他看着我后背，然后我们就唰一个啪啪啪啪。哎，你知道我干嘛？真是假的？我就从那边一路把你拽下来，然后我说过了，我就把你拽回去。是我在后面滑倒，是在前面拖。我把你拖住。刚那个真的不是我演的。哎，一害羞加滑倒。对。